Hello，大家好，我是 Esther。我今天来跟大家汇报，我研究了一天爱自己课程之后，问题出在哪里？我没有找到问题出在哪里。但是我过了一下课程，我发现我确实有一些点是有点遗忘掉了的，主要是第4节课。就是其实我现在想回想一下，也是有暗示的，就是每节课之后要做功课嘛。第4节课的功课我是唯一是隔了1周之后才做的，因为当时要去出门玩，然后有一个功课是让我们每天给穿上打扮成自己喜欢的模样，然后每天给自己自拍一张。我当时要去波尔顿吧，还是哪儿忘了。然后那时候天还挺冷的，基本上我每天的穿着就是裹着个大棉袄，穿着个大棉裤，也不丑吧，但也绝对说不上是自己喜欢的模样。当时是我隔了1周之后才做这个功课，然后这个功课还有一点让我觉得很怪的一个地方，就是要说 love you too 和 no thank you。 对你身边亲近的人对你的一些言语攻击是你要说 I love you too， 然后对你身边并不亲近的人你学会拒绝的话，你会说 no thank you。 这个我也是过了1周我才习惯的事情。然后这个功课我也忘了，就是这个习惯我要捡起来， love you too 跟 no thank you 的我要捡起来。然后对，当时第4课我隔2周才做完功课，这也确实是我感觉我就是这堂课的内容是我到现在为止忘得比较彻底的一堂课 for some reason。 然后我的核心问题是什么呢？我觉得我有在面对自己的恐惧吗？除了还没有出柜之外，我有在面对自己的恐惧。我每天我工作的时候，虽然我说要 enjoy 这个享受这个过程，但是我并不享受这个过程。就看着每一份工作，我都有点投的时候都有点抓心挠肺的难受。这就说明我的内在小孩没有疗愈好。即便我每天坚持投工作，面对这个功课，我还是感觉it doesn't help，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我也有在就是每天坐定下来几个小时把自己的事情完成，就是做笔记和七七八八的一些事情。就首先要多做一些作品，这个是逃不掉的，因为我之后要升欧签，继续升欧签的话，律师说得有新的作品，投新的奖和新的那个访谈，所以这个我是逃不过，这个是逻辑上来讲，客观来讲是得做的。找到工作这个事情，客观来讲要继续留在美国，这个事情也是得做的。所以就是这2件事情，无论是不是我的恐惧，都是我必须要完成的。然后我这反正琢磨半天，我是真没琢磨出来，我是真的在面对自己的恐惧，逼着自己去做这些事情。就是我很确定找工作是我恐惧的事情，因为它一直在 trigger 我不够好的内在小孩。然后我就先把就是我之前记得第4课的笔记，我拿出了一部分学会爱自己的几个基本步骤这一块我对一下。首先一定要了解自己的伤痛点是什么，了解伤痛点之后学会正面去应对它。我的那一句话，我的内在小孩，一个场景牢狱3个礼拜，这个做到了。所以当有这样的情绪，也就是当这个句子我不够好，这个句子产生情绪的时候，出现在我现实生活里的时候，我可以马上抓住它，可以做到 check 这一条。第2条是以高龄的视角去审视自己的人生铺陈，要不然你就一直深陷在女主角的剧本里面，你会走不出来。身为编剧的时候，你会说你也太会演了吧，因为你唯有让自己成为一个编剧的角色，也就是高龄视角的时候，你才有办法跳脱受害者的角色，并开始为你未来设立雏形。我会觉察到我的内在小孩，我会告诉自己不要去扮演一个受害者，但我可能没有去从更高的角度来看这个事情，没有从第3人称的角度，从高龄或者人生编剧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这个没有做到。
然后了解铺陈之后，要让自己寻找养成打怪工具的习惯。说实话，我不太确定这个怪是什么，所以我还没有去刻意寻找打怪工具。我的怪是要找到工作吗？就是我认为我的怪就是我播好这个句子，所以这个我现在真的是站在局中，我越绕越晕。然后就是这条没做着之后，找到打怪工具之后，你就会开始发现自己有超级英雄能力，不啦不啦。然后你才有办法面对现实生活中会遇到的妖魔鬼怪。你现实生活中有所作为，内在小孩才会开始感到疗愈。我觉得这个是重点。我认为我在现实生活中有所作为了，但是我内在小孩好像没有开始感到疗愈。所以要不然就是找工作不是我真正的恐惧，可能我还没有在直面我的恐惧，就是不是我对自己要求多高啊，是我感觉我做这些事情，但是我做完之后会松一口气，但是没有那么开心。然后我又在群里去发问了，就我第一次发问完之后，其实版主有回复我，他的回复也就是指出说他说通常在疗愈的过程中，现实生活中会出现很类似的情景。如果你对现实的情景一直采取视而不见的态度的话，那么你的内在小孩也迟早会对你失去信心。可能这一点我做的还不够，就是类似的情景出来的时候，我没有捍卫我自己，就是我会觉察到这可能是我的伤痛点，我会去观察说我有没有产生情绪，但是我可能没有，就是我的东西都在脑子里转，可能没有真的对现实这件事情做出反应。比如说旁人可能巴拉巴拉说一些难听的话，我会观察说我的情绪的产生，但是我注意力都在觉察上面，我可能没有去反驳他说我认为我很棒这样。然后还有一点做的不够好，就是我没有去一直收集我很棒的例子，应该是没有吧，就是去养成收集证据习惯，这一点可能做的也不够好。但是我不确定说仅仅是这2点做的不够好，会不会就是把这2点做好了，会不会有很大的提升，这个我得试一下。然后他接下来就是讲到说，就是班主回复说，他指出我在疗愈过程中的一个可能是缺陷，他说小孩明明讨厌芭蕾舞，却被强迫去跳舞，那么你的重点为什么是在阻止妈妈不要骂小孩，而不是跟小孩说如果不喜欢就不要跳呢？这个其实之前我有阻止，可能后来我发现我没有挡在小孩前面之后，我的着重点都在妈妈不要骂小孩上面，后来就可能跟小孩说如果不喜欢就不要跳这件可能忽视了。然后我在想，我现实中是不是也应该去这么做，就是不喜欢的事情就不要去做，或者不喜欢的事情我尽可能给他短的时间尽可能把它做完。比如说现在 Dev GPT 我不可能又不做了，我会尽快的把它做完，我甚至是全班第一个把作业做完的人，这点其实挺棒的，就是其他人都像以前的我一样找理由拖延到最后一天再做，我从我第一天我就把这事情全部搞完，这点很棒，我可以收集一个证据。然后这是我的疑惑，但是我问了版主之后他没有再回复我。接下来我过了几天之后，我又在群里问我说，我想问问大家在疗愈完内在小孩之后有为自己做过些什么吗？我说你可以告诉我你的句子是什么，以及你们做了哪些直面恐惧的事情。我说因为我不太确定什么叫在现实里面生活有所作为，你的内在小孩才会开始感觉疗愈，就是我觉得我就有作为带着伤痛在作为，可能是这个原因，我不知道，带着伤痛在作为，带着伤痛在面对恐惧，恐惧就不会被疗愈吗？就是我现在就是螺旋圈圈里面转，
然后大家说有跟就是当事人去直接对骂感到疗愈的，然后每当有或者是有类似情境引发这个句子的时候，大家会站出来说我觉得我很棒哎，或者是还有建议我去做自己感觉好的事情。然后 Janet 又发出了一条就是版主视频，他建议我去看一下。这一个视频叫做功课的基础，他讲的是大家可能分不清做功课跟做自己不喜欢的事情之间的区别。这个我看完我发现我是能分清的。比如说我很厌恶上 Day1CP 这个课，拿到这个学位我也不会开心，学会这个东西我也不会开心，我甚至不想学会它，我觉得它对我人生没有什么作用。我这一溜没打一口气输出这么长的话，大家知道我有多讨厌这件事情了吧？然后我很确定找工作是我恐惧的事情，因为一边找它一边在 trigger 我的内在小孩。然后我真正还有一件恐惧的事情是，如果我带着恐惧硬着头皮我找到这一份工作，它可能依旧跟我上一份工作一样，它不是一个能够让我长久发挥自己价值的工作，我可能又要再重演之前的事情。所以我对自己这一点可能要求有点严苛，就是我希望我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好，去面对自己的恐惧，去找工作，这个结局也能是好一点的。但我也知道这个领袖路上它不是一蹴而就的，就它可能不是我疗愈自己去做，然后就能特别顺理成章的。但话说回来，我确实感觉就是我上完课之后状态是最好的，然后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状态在一点点走下坡路，然后我又琢磨不出来到底哪里出问题了。Anyway， 版主2个星期之后要来纽约做讲座，我实在不行我到时候我就直接给他拦下来，我要问，我得把这事儿问清楚，要不然太难受了。就我没有去花钱上他，就是现在我上的课是录播课，不是那种就是 Zoom 里面直接互动的课，所以有挺多疑问我确实没办法得到第一时间的解答。OK， 这是这件事没有研究出来啥结果的这件事。第二件事是我好像有点找到那个怪物猎人的乐趣了。我觉得还是一开始操虫棍没选对，就是操虫棍比起片手剑来说可能还是稍稍难入手一点。就单手剑是真好上手，它基本上就是一套连招，就是一套基础连招啊，三角圈圈，然后快速同时摁三角跟圈圈，再长摁三角跟圈圈，就这么一套连招。第一套连招。第二个我得想，第二个是啥来着？第二个是就是怪物打剑红了，剑伤口了之后，冲到伤口面前摁一下 R1 这个尖键，然后再摁圈圈，就这2套打法，然后输出就打出来了，然后就感觉有点成就感，有点开心。之前那个操虫棍，那个操虫棍真的是还是有一点难上手的。然后我感觉一开始这几个怪首先它不难啊，就是我1次2次，我猫车1、2次我能打通的怪那就不算难的，我还是个新手嘛。然后我刚想说啥来着？就是我不是之前说比如像打黑魂这一类算动作游戏吗？黑魂算动作游戏吗？就是这一类游戏的时候，黑悟空也不知道算不算，这都是魂类游戏。打了这类游戏的时候，它的 BOSS 的那一套连招是特别有节奏感，特别固定的，我应该说。但是我感觉怪物猎人的怪它更灵动一些，它非常的灵动，它灵动的让我不确定我能不能找这个节奏感。或许打到后面难的怪，你刷个5、6次你是可以找到这种节奏感的。但目前来讲，对我来说就我也打过很多年游戏了，它开始牵摇的时候我就看出来要跑，就是或者要准备开始闪避，就是这一类基础闪避我是能做到的。
但我感觉可能没有那种，比如说魂游戏打到后面的就是一套节奏应有的那种感觉。在怪猎里面，我感觉更像是一种及时反应，有一点手忙脚乱，但是你最后也能打过，就是这样。打游戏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纠结这么多。行吧，今天就分享这么多，谢谢大家 ，See you guys。